水啦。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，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啊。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啊，高山长起，涧水长来，姑娘和那少年是有不分呀，碧水长围着青山庄。其实呀，大家表现真的比我给了。有样么别在你吧，有抓抓咖喱，不是几年嘞，别人家应该念的，咱咱也有呀。有那个一年的代吧。Strawberry กินเนี่ยสุดท้ายละในบ้าน